这根长长的乐器叫做迪基里杜管，是澳大利亚土著部落的传统乐器，它是用空心的桉树树干制作而成，在演奏时通过嘴唇的颤动再加上循环换气的技巧，就能够发出非常特别的声音，有一种大地在震动的感觉，像极了内蒙古的呼麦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迪基里杜管也是澳大利亚的一个象征。伴随着迪基里杜管的声音，我们走进的是梦幻世界的土著文化区，这是最有澳大利亚特色的地方，并且这里还有一个动物园。啊，这个是考拉呀，就睡得很死死死的，因为他们很爱睡觉。You can probably see they sleep a lot, so you probably see them like their backs moving from them breathing or their eyes moving a little bit. 行了，哦，真的是真的呀。弟弟，你看到没有？这儿有个小。烧的这个闺蜜，她妈妈在这儿包的，看到没有？开刀了，她就这样子把包都吃，然后小的就包到肚子，来的她爸爸了，困她爸爸在这儿吃在这里，除了跟动物近距离的接触，还可以了解澳大利亚土著的历史和文化。在地图的下方有一行小字，梦幻世界向黄金海岸地区的土著居民尤甘贝人致敬，想必尤甘贝人就是这里的原住民吧。